下面这有一把啊，线拉直了，很直啊。这一把看，哎，中了，拉水槽里面去了啊，99%中了啊，大不大不知道，要下水，不下水搞不到。他妈收到最后2把了，我操，终于中了，下去拍啊！辣的要死，就这么一个小货，还死了，哎呀，我真是无语了，我操！这有个树枝啊，没劲。妈的，收到最后一把了，倒数第9把了，没有了，就这么一个小的，气死了。